draw that I was in my mommy's tummy, and I write, 亲爱的妈妈，我爱你 I love you， 谢谢你给我做好吃的饭，母亲节快乐。我也做了我的 necklace， 然后里边我选择了我在日本和我妈妈在滑雪。喜欢滑雪吗？喜欢。我也做了这个，我放了 LOVE， 谢谢大家 ，Thank you。那你有什么话想跟妈妈说吗？母亲节快乐，爱你哟。